医师在心导管室内透过无辐射导管为患者进行治疗，用所谓的心脏内超音波加上3D 定位系统，可以做到完全没有辐射线。 这项技术可以减少患者暴露在 X 光辐射下的风险。医师表示，患者是40多岁的国中老师，心脏同时有2种问题：心室早期收缩加上心房颤动，找到他这个放电的点，把心室早期收缩烧掉。患者的心房颤动也一并解决，他平时运动或工作时心悸容易喘的问题随之改善，因为他并没有一些我们常见的。 这个危险因子就是可能体质的关系，造成他40多岁就开始有心房颤动的问题。医师呼吁，心脏不适尽早就医检查，利用无辐射导管治疗类似的心律不整，对医病都能减少辐射危害。大爱新闻张国丹、廖学信台中报道。